流离的哀歌，走入卑微龙的泥中，形成了两种极端心思。善良的人会因为这份安慰而坚强，小的人以为这是对他坚固的讽刺，而转世报复。曾经我以为你是第一种人，后来才发现我在你心上倒下，只是一份不管让人沉沦黑暗的心情。其实我什么人也救不了。哼，现在的我也无少人来救。不错，你现在所需要既不是救赎，只是希望的洗礼。我讲过，一旦你有，我会杀你，想杀你，好，我今日就让你含混在我鬼手之下。好，真相可恨，听取鬼求意，跟你定，鬼手未动身后。好。好，江山渡过九幽二山，鬼手招招龙破天地，一招力量以速度的高度，杀得水火临来，千秋金牛，万九金鹿。